OK，MC 回來，交過來賓。有個女仔令我思想變得大個，當初我幼稚行為對你犯下大錯。你話我唔識諗，用錢買冇用飾品，你慢慢心淡，覺得我對感情好認真。要知道男人係天生嘅小朋友，小朋友弱點會忽略另一半感受。要愛情教，但我只係欠條教，經歷得多反而可以令到愛越厚。戰亂嘅世界永遠好難帶着可，過佢冇時間迷惘，愛情錯過卻唔可，再從開始走到結尾，那個不會變大個，但終於想要那個理由，有誰可以勸阻？再要 ever 仲有變數，做普通嘅佢哋細神偏頗，安排春天散落每個季節嘅消耗，看着花瓣跌落過程撐得過衰老。重新出發，更渴望未來，而讓這少年懂愛嗎？彷彿不夠，成長會進化嗎？有生命自由，我愛這少年仿似這花開嗎？我愛你，你時常將我做配合，但你要我這個情勢只給我培訓。情與愛太過複雜，我要太多喘息，但你愛我嘅以後不會太過淡。